小姐，吴公子的彩礼到了。小姐，彩礼到了，您要出去看看吗？没兴趣。退下吧，我想一个人待着。是。爹，你去哪儿了？为何要将我嫁给一个陌生人？不，我不会嫁给你的，离我远一点。你还是乖乖从了我吧，啊！你闹也没有用，我早就遣散了所有的家仆，没有人能够听得见。你根本就是图谋我幕府的家产，你骗得了我母亲，骗不了我。你嫁给我，才能保全你们母女，保全整个幕府。实话告诉你，幕府上下早就是我们的囊中之物了，谁都阻止不了我。谁说的？我就可以。取婚，拿住他！你没事吧？帮派斗争我懒得插手，但再打幕府的主意，就是自寻死路。还有，你不可能是默剧人的弟子，我才是。你真的是他的关门弟子？正是。他已经不在人世，让我将暖阳宝玉给你，让你对幕府照拂一二。正是。娘，您这是做什么？他是我的救命恩人。此人杀了你爹。你要的宝玉是用来解魔音手的毒，你曾和他以命相搏，他死了，你还活着。穆夫人，在下也是迫不得已，必须自保。他要灭我元神，占我身体，所以你就杀了他？其实，是他自己杀了自己。哼，死无对证，你想怎么说都可以。说是一个人跳崖，要怪悬崖杀了他吗？口才倒是不错，这也是你师父教你的？不是，但莫大夫确实教了我读书和医术，令我受益匪浅。事已至此，你要我怎么做？给我暖阳宝玉，我会帮你保全幕府。哼，好吧。娘，您怎么又放了他？如果他是真正的修仙者，那么这笼子困不住他。而且他解决了吴建明这帮人，也算是帮了我们一个大忙。你爹虽然是死于他手，但多半是像他所说，另有隐情。你爹走的时候，你年纪小，还不懂事，他一心只想着他自己，为了寻什么仙人，撇下我们一走了之。为娘一个人要应对这兰州的几大势力，活的是提心吊胆，所以在我心里，他早就死了。年轻人，莫府树敌太多，我们娘儿俩无依无靠。你若想要暖阳宝玉给你解毒，就得先答应娶我女儿为妻，这样莫府上下自然归你所有。师娘，我韩立是个漂泊无定的江湖客，无意权贵，
只怕辱没了莫姑娘。不过，如果莫夫人想求平安，我倒是有个办法，能够护得莫府周全。莫姑娘，我只是想说，谢谢你救我。莫姑娘，不用放在心上。你接下来去哪？神手谷地处偏僻，没见过其他的修仙者，我想去找找自己的同类。有个叫太南谷的地方，我爹曾多次去寻过仙人，只是一直没碰上。谢谢莫姑娘。啊，我也有东西想要给你。这本医书精要是你爹所著，就留给你了。若是有缘，我们自会再见。保重。莫姑娘，韩大哥，一别多年，你还好吗？啊，我很好。哎，莫姑娘，你怎么会在这儿？说来话长，就在前年冬天，爹爹以前的仇家无色门投靠了京城的兴王府。他们觊觎墨家的基业，便造了借口，杀上门来。整个墨府死的死，逃的逃。好在我当时躲了起来，之后就辗转离开了兰州。那师娘呢？娘她没能逃出来。世事难料，取婚为何没有保护你们？就在莫府被袭击的前几个月，有一天，取婚突然像是不认识我们了，一直向着家园城附近的山里跑去。我带着你给的铃铛去追他，但只要我一靠近，他就远远地跑开。后来逃离莫府的时候，铃铛也遗失了。此事蹊跷，日后有时间倒是要去探探究竟。后来，我就在各地走走停停，到了燕家堡，用一路上治病救人得到的报酬，在这开了医馆。和你一别之后，我就去了太南山，后来我又辗转进入了黄风谷。我呢，运气好，天生灵根可以修炼，这才让我成了修仙者。这些年，我一直专注于修行，直到今日遇见莫姑娘，才感觉到时光就如流水一般，物是人非，变幻莫测。幸好我还能与你相遇，韩大哥，我一路走一路探听你的消息，就是希望有一天能再见到你。没想到老天真的成全我，让你也来到了燕家堡。韩大哥，没有灵根，真的不能成为修仙者吗？
莫姑娘，今日一遇，着实宽慰。不过我有任务在身，不能久留。韩大哥，你不是来参加庆典的吗？还有什么任务？无关紧要的事，我可能还会在此多留些时日，有机会还会再见呢。不过我觉得此地有些古怪，你一切小心。若有什么事，可以到客栈给我留书。韩大哥，没关系，还会再见的。韩大哥，这里，快过来！走，先进去。韩大哥，这是什么怪物？莫姑娘，除了城门，这座城还有其他出口吗？可能还有一个。在哪里？一个病人曾告诉我，下城区有一个古水道，能通向城外。是这个方向吗？穿过对面那条巷口就是了。这边。快跑！就是这儿。你们快跑，别回头！这位姑娘是黄风谷董轩儿，谢谢姑娘相救。不客气，我跟韩大哥是老朋友了。老朋友，晚上一起看烟花的那种朋友。快走吧，有追兵要来了。前面有光。韩师兄，离开大阵范围，修为回来了。追来了吗？你们快跑！莫姑娘，你先走，我和韩师兄拖住他。快跑！莫姑娘，韩大哥，快上来，咱们走吧。韩大哥，你伤得好严重。没事，已经吃过丹药了。那个追你的高手，你打死他了吗？没有，但他也好受不了。韩大哥，那今后你有什么打算？你总是这样，遇到难回答的问题，就不说话了。日月无时休，黄昏来煮粥。心已无欢，有时几度春秋。山水古韩大哥，莫姑娘，这些花草养得真好啊。是啊，小时候父亲带我种了这些，我就一直照料着。韩大哥，你真的不能多留些时日吗？怎么，碰到难回答的问题就不说话了？仗剑天涯总是豪情相伴。少年不识愁，笑谈着风流。万千景色风
大哥，我们这是要去哪儿？莫姑娘，这里有很多商队，你可以跟着他们去续过京城。韩大哥，不打紧，莫姑娘，我只能送你到这里了。如果我想的没错，接下来修仙界要有一场大战，凶险无比，我无法照顾到你。这里有一些对凡人也大有益处的丹药，你可以自己服用，也可以用它换些银两，去京城安顿下来，过几天太平日子吧。我不需要这些。韩大哥，我们还会再见面的，是吧？莫姑娘，此次一别，不知何日才能再相见。照顾好自己，告辞。韩大哥，我也想成为你这样的修士，这样就可以留在你身边了。莫姑娘，莫姑娘，保重。哎，姑娘，你也是去京城的吗？我们马上就要出发了。韩大哥，你怎么在这里啊？莫姑娘，你的样子怎么不一样了？韩大哥，你怎么又这样突然出现，让人一点准备都没有？你是在跟踪那位王管事吗？韩大哥，这个狗贼是兰州五色门的门主，和父亲曾是至交。但后来父亲失踪，他就开始针对我们。后来莫府就是毁在他的手里。还有娘，我找了好久才找到他，好不容易改变容貌才混进来，就是要找机会刺杀此寮，给大家报仇。万万不可！此人很危险，不是你能对付的。韩大哥，难不成他也是修仙者？是。
者，我早该想到的。他说的那些话，还有那些鬼鬼祟祟的事，又是修仙者。这世上哪来那么多修仙者？总是叫我遇上。莫姑娘，莫府的事我也很遗憾，但是此人可能涉及魔道和一桩大案，牵连甚广，没有万全的把握，不可轻举妄动，换我也得慎重应对。如此凶险，不是你能应付得了的。你尽快回去吧，不要再来了。韩大哥，我本以为再也见不到你了。莫姑娘，之前在燕家堡分别的时候，你什么都没有说，但是我知道，我这样无法修行的凡人是没有办法和你站在一起的。我们的生命太过短暂，就像朝露，转瞬即逝。所有的爱恨相思都会化作泡影，终究成空。可是即使是这样微不足道的生命，我也想活得像个样子。即使是飞蛾扑火，哪怕是终究徒劳。莫姑娘，韩大哥，这么多年，你一点也没变样的。韩大哥，放心，我不会和他正面硬拼的。我会像父亲教过的那样，谋定而后动，一步步找到他的破绽，寻得机会，然后杀了他。无论有多久的时间。韩大哥，谢谢你，谢谢你带给我的医术，还有丹药，谢谢你救了我那么多次，谢谢你陪我看烟火，谢谢你出现在我微不足道的生命里。莫姑娘，拿着吧。危急时刻，此符会自行激发，可当炼气修士1级。希望你永远不要用得上它。我们去那边。哎，慢点儿，快点儿，就在那边。
你看那边，这个啊，这个真厉害。或许他还是应该属于那个世界。哎呦，哇，真漂亮！哎，你瞧那边，佳佳，韩大哥。太漂亮了！看那边。莫姑娘，保重。姨，快看，我在你的旧药箱里找到了什么？2个小瓶子，好漂亮啊！姨，你怎么了？没事，只是有些乏了。姨，这里面放着什么呀？看你那么宝贝的放着。谁知道他给的多半是1等1的好药吧？那是不是吃了你的病就能好啊？赶紧吃吧。这样治不了我的病。那这瓶呢？这个嘛，不过就是个念想吧。这一生不用固执，可回忆太真实，在心上篆刻你名字。轮回有期许，演变却只为换那一生情谊。我翻山越岭，莫姑娘，见字如面，
此瓶中丹药名为定颜丹，服之可保青春永驻。汉某自将远行，自去迢迢，不知归期。莫姑娘，还请将我忘了吧。韩立。一鸣，你听好了，那些医术，还有我教你的口诀，要好好学。你天资好，足以将我墨家的医术发扬光大，不可以再调皮了。床底下那些银票要藏好，不要挥霍，也不要露富，留着当个保命钱。还有你手里的这瓶药，这瓶药等你到了天命之年再服用，可延年益寿。姨姨不要这样说我，莹莹不要听，姨姨不要离开莹莹，莹莹再也不调皮了。可怜的孩子，当日进了村庄被瘟疫所害，我带你回来，本来也想多陪你几年，看你长大。不过看来我的时间不多了。不可以，莹莹，要不是为了救莹莹，姨姨也不会让这瓶开。傻孩子，生死有命，又怎能怪得了谁？姨姨，你看，今天是中秋节，外面点花灯，放烟花了。